先生，安怎？请坐。安怎？我是在同园问路吗？没问题。请问，爱去哪位呢？我想去东西客家文化园区。用想去东西客家文化园区呢？我去过美浓呢，客家人大部分都当大兵，东西人係咪也強用呢？嘿啊，有聽過心唔落三斤強，唔好加太毛不裝麼？這係乜個意思？去看看唔是啲咧，我對我哋市政府列位過去係麼？嘿，唔是在對列位坐152號公車，到豐原潤豐原機場站落車了後，轉坐206號公車到南平里站落車，各行10分鐘邊是到咧。聽講各位已有特色係麼？嘿，東勢客家文化園區係東勢火車站 Q 站改建，將候車室降做陳列室，並保留 Q 車站旅客候車室嘅場燈，真得看。哇，感覺當有意思。請問附近還有乜個好了解所在麼？唔去足所在咧，園區後背係東風綠色走廊自行車道，風景異象，還是在眺望遠方嘅客家山上，有閒還是在去試拉客板咯。乜個按做拉客板？去試試看是啲咧。還好啦，我哋下次出發。請問公車站牌到哪個方向？請先到市政府進門口，高泰路行到對面是公車站牌。我哋咧，落啦咯。莫客氣，老了快樂。